Hello， 南投的朋友们， Hello? 你们好吗 ？Where？OK。站在十字路口，偷偷抱紧我，突然让我不知所措了很久很久。你这爱捉弄我，最爱欺负我。原来这是掩饰你的笑 All I wanna say 你就像星星闪烁 Never far away 总是有好多话想说别说别说请你看着我 Oh 让我住进你眼里心口别说别说只要抱着我 Oh 慢慢感受这一秒温柔 love Oh baby Oh baby 你们会冷吗冷的话我们动起来好不好暖一下比较啰嗦还说我玩得太多别说话请你吻我、oh, 对不起我好想做一个梦 Cause baby with you everything is so wonderful All I wanna say 你就像星星闪烁 Never far away 总是有好多话想说别说请你看着我 Oh 让我住进你眼里心口别说只要抱着我 Oh 慢慢感受这一秒温柔 Love Oh baby Oh baby多颜色想追那么多选择因为有你的快乐世界都亮了、哦、别说请你看着我哦就要住进你眼里心口只要抱着我 Oh 慢慢全世界都慢动作 Love Oh baby Oh baby Ooh, Love Oh baby Ooh, Love Oh baby哇！谢谢南投的朋友们。Hello， 新年快乐！新年快乐！你好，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关诗敏今天来到南投，先跟我们南投的朋友打声招呼。Hello， 南投的朋友，你们好吗？好。哦，2017年对你来说是一个很尝试新的东西的一年。真的，今年尝试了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当然也遇到了很多的挫折啦。但是我觉得成长非常非常多。是，那你自己参与过程中结束这些经历这些挑战之后，你的2018的愿望是什么？新希望。2018的愿望哦。有在想了吗？刚才车上有没有突然间想说，哎，我要帮自己许个愿，或者是一个目标，想要去达成的，有吗？我只是非常不想面对。真的吗？怎么了？有什么不能面对的事吗？圆圆姐姐跟你说，我愿望就是赚大钱跟找老公两个，很简单明了。你有吗？明年就直接明年找老公了，这样了吗？对，你找老公 OK， 他找老公是不是快了点？太早了。对，他还很年轻的。明年的话，希望我的新作品很快可以跟大家见面。哦，这是很重要的，大家其实也想要去 KTV 唱你新的歌。是，希望很快可以让大家听到新的歌。好，哎，但是因为我们现在的时间已经剩最后25分钟，我们要把握时间让你表演了。好。接下来带来什么歌曲？接下来这首歌曲呢，其实我现场之前有唱过一次，在我的粉丝见面会的时候，但是这次有看到粉丝在那个 Facebook 上面，我问他们想要唱什么歌，对，然后看到有好多留言说想要听这首歌，所以
今天为大家带来天空树。天空树，欢迎关世明。谢谢，谢谢。这首歌曲是一首充满祝福的歌曲，送给你们。一闪一闪亮晶晶，满地都是小星星，像被银河包围在脚底，乘着你飞行，肩并着肩看夜景，整个世界多安静，距离天堂曾那么近，我在风里独自拼命前行。晴空慢慢变星空，直到视线都模糊，那一棵曾经通往天空的树，看着幸福的变数，陪我青春的盲目，随着泪水而落幕。可以打开你们的手灯吗？好美啊！一步一步走上去，你已不知去哪里。你说够高才看清晰，我在风里独自拼命前行。你牵我爬上通往天空的树，说不再让我孤独，我翻腾着万里晴空，慢慢变星空，直到视线都模糊。那一棵紧紧通往天空的树，看着幸福的变数，陪我青春的梦，随着泪水而落幕。通往天空的树，360度的幸福，驰骋云端的迷雾，你是最美的最初，只剩我一个渴望通往天空的树，越高处就越孤独，谁还等着我晴空慢慢变星空，谁还在你心里住、哦、那一棵紧紧通往天空的树，看着幸福的变数，陪我青春的梦幕，才懂给未来祝福。2018年也为你们送上最美的祝福，谢谢，谢谢大家，刚才真的是太美了，就是那一刻就突然觉得这是我2017年最好的一个 ending， 和南投的朋友们在这里一起跨年，大家开心吗？即将要带来最后一首歌曲了，然后我觉得在倒数之前，2017年的最后这一刻，不能就这么让它过去了。我们要好好的、好好的把2017年过完。然后呢，接下来这首歌，我们把过去这一年所有的不愉快、所有的烦恼、所有的忧愁，还是我们现在一起来尖叫一下，把所有的不开心的事情都把它释放出来，好不好？好。那一二三，我跟你们一起 ，OK？ 一、二、三，听得出来，大家都有很多的
不满在心里哦。那我们刚刚这样子，就让过去所有不开心的事情都过去。接下来这首歌是一首很热闹的歌曲，希望大家可以把你们的双手借给我。那也在这里祝大家2018年新年快乐，谢谢大家，谢谢今天跟你们在一起在这里度过这个跨年的演出。 OK， 最后一首歌《心动了》送给你们。Crazy for you， 怎么你还不心动？ Crazy， 怎么你还不心动？ Oh yeah， 该用什么话来形容？自从我见到你，我心中的小小宇宙，只有你让我心动。当时偷偷在你手中留下暧昧线索，让它带你到我心中，只有你让我心动。 So crazy， crazy for you， 请你听一听吧，我的心跳有谁能够帮我告诉你，我是多么喜欢你，一万分之一的幸运，怎么你还不心动？想从背后紧紧抱住你，甜言蜜语宠坏你，心贴着心没有距离，怎么你还不心动？该用什么话来形容？自从我见到你，我希望小小宇宙，只有你让我心动。So crazy， crazy for you， 请你听一听吧，我的心跳，要是能够帮我告诉你，我是多么喜欢你。一万分之一的幸运，只有你让我心动。想从背后紧紧抱住你，甜言蜜语宠坏你，心贴着心没有距离，怎么你还不心动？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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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一起拍手，好不好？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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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 crazy, crazy, crazy for you， 请你听一听我的心跳，谁能够告诉你，我让你心动，想在夜里听我心动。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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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大家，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小关，拜拜，谢谢，南投的朋友都被你吸。